新型水箱护罩勾勒出霸气外观，更低底盘也塑造更广视野，甚至还有黑科技。 实际坐进这台新车，它有一个大大的9寸荧幕，另外呢，它也连接到我的手机，像是我现在假的这个 app， 然后我现在按这个键，我就可以知道我的车子停在哪边，就不用怕忘记停在哪。车子停在哪，直接显示在地图上。另外，车子被拖掉或被入侵，也会发送通知。上个月15号公布预接单，至今短短2周的时间，已超过 3000台的接单，强当休旅车界的冠军，现在也延伸到进口车与国产车的对决。市场战力比比，国产的 Honda CR-V 也有 1.5升涡轮增压动力，能输出193匹马力，而进口车 Toyota RAV4 只有173匹。不过论平均油耗 ，CR-V 是 14.6， 输给 RAV4 1公升能跑 21.3公里。 在论售价 ，CR-V 是103万起 ，RAV4 则主打92万能入手。油电款它的油耗已经突破20公里以上，符合政府补助货物税 50%。同样打低价战，虎视眈眈的还有 Nissan X-Trail， 油耗 13.8公里，只排老三，但87万售价比较亲民，甚至在3月打出送10万元的配件，奋力一击。在去年，它已经提出更多的牛肉出来。 如何在刺激消费者新的购买欲望，对他们来说可能压力会比较大一点。看来休旅车拼市占，不管配备或价格，都得祭出更大吸引力。东森财经新闻的郑和宽员台北采访报道。